位于东区大智路的景园是建于1911年，也是日治时期立社、台湾文化协会等重要团体的活动场所，也是诗人林子景的故居。而目前已经登录为历史建筑，但地主却表示希望能够撤销这样的资格。原来是地主跟部分的屋主意见不一，多年来也已经传颂了许久，也让这景园的保存之路暗藏许多的变数。红砖墙、黑色大屋瓦、优雅的庭园造景，不难看出景园过去曾有的风华面貌。虽然目前已经登录为历史建筑，但地主现在却希望市府撤销这样的资格。而会有这样的反复，就是因为地主和部分屋主意见不一致。我先生的堂哥，因为他无权占有，无权占有他的我们的土地，所以我们在起诉他，就是房屋迁让的一个起诉，然后他就把景园提报为历史建筑，他是想借用公权力来达到他非法占有他人土地的目的。地主表示，当初未接获审议会的通知，在不知情的情况下，景园被登录为历史建筑，希望政府尊重土地所有权人的权益，将土地还给地主自由买卖，或是主动征收景园。景园登录为历史建筑，那表示我们的土地 受到土地的使用就受到限缩，我们的土地一个非常完整的一块方方正正的地，那他把地主土地有两三百坪，那原来590坪的土地，那就一半都不能使用了。如果说你真的有认为这个有保留的价值，希望政府能够出面，看是要以地易地，让地主有一个公平的那个条件来让你们化成文化资产，不然呢，这块地已经101年到现在困扰地主哈，已经7年了。以砖造大瓦厝为主，景园是诗人林子景的故居，拥有百年历史。如今如何解决土地争议，落实文化资产保存的意义，恐怕是政府难解的一道习题。记者张伟玲台中采访报道。